我的奇怪雷区。冰箱里面有刨冰，你要吃自己拿。呵，这么多，随便挑好吧。梦龙啊，钟薛高啊，赶紧拿完关门啊，冷气都跑光了。因为会不会太密了？快点挑啊！这什么东西？哎，下面还有啊！电费不要钱是不是啊？哎呦，还有一层啊！眼不见心为净。这种好吃吗？我没吃过哎。好吃。哦，我冰箱已经在叫了。算了，我还挑个我吃过的。要不就吃这个吧。不行，这卡路里太高了，影响我减肥啊。